我们今天要为您呈现的是拼跳互动附件平台。首先，我想跟大家说的是呢，天下杂志统计，每10个中老年中就有2个有50肩的问题。而复健科医师也说，中风一定要复健，因为若是放弃了黄金期的复健的话，反而会对自己造成更大的负担。工研院的福科中心主任说，未来健康医疗市场，创新科技将在其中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根据以上这几点呢，我们才有了兴起的要创造拼跳互动复健平台的念头。那么究竟拼跳复健平台究竟能给我们有什么样的解决什么问题？用这个代表有什么特色呢？这张表格可以清楚看到，传统复健上，病患容易感觉到无趣，而且呢，他必须要到复健中心使用他们的特殊辅具才能够进行复健的动作。但是我们拼跳互动复健平台不一样，我们将枯燥无味的复健过程呢，转化成一些轻松愉快的游戏，而且呢，只需要一个镜头，还有一台笔电，无论在何时在何地，我们都可以进行复健动作。那再来，传统复健上，医生和病患之间角色互动之间容易有严肃的感觉，而且呢，患者在移动患部的同时，会容易意识到自己患部的疼痛。再来就是患者复健的时候很难掌握到自己复健的目标，但是我们拼跳互动复健平台也解决了这些问题。我们用轻松的游戏界面还有音乐，拉近患者跟医生之间的距离。再来，我们游戏的过程中，患者会自然而然的做到复健的动作，如此一来，他就很难意识到复健的疼痛。最后是我们的复健都是有记录成绩的，都是有分数在上面的。那患者可以轻松的，就是分别自己的分数，然后来掌握自己的复健目标。下面我们来看我们的平台目的，我们是一个复健的辅助平台，医生治疗的时候可以使用的辅助平台。那我们重点呢，就是要让医生使用我们的平台之后，可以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那我们还具有可扩充的游戏设计，随时随地呢，只要病患或是医生有新的需求，我们可以撰写新的游戏程式，加到我们的复健平台里，保持我们的复健平台的市场。最后，呢是我们是一个复健的辅助游戏，我们可以提升病患的复健记忆度，以及创造他们的成就感。那这个有点像是外商药一样。医生呢可以依照不一样的病人的需求，还有不同的症状，选择不一样的复健程式来帮助患者复健。那患者自己本身呢，也可以依照自己的状况，来练习不同难易度的游戏跟程式。这边的话可以看到我们初始的平台架构，我们首先选定了50间、中风、健康促进这3大项为我们复健主轴。那我们挑选这3项复健主轴呢，是藉由很多的评估，像是多样性，还有复健难易度，还有这些疾病的普及性。我们根据这些不同的方面来选择这3项主轴。那主轴选好了之后，最重要的复健游戏该怎么办呢？大家都知道，复健游戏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复健效果。如果复健游戏没有复健效果，那它这个游戏做的再怎么棒，再怎么好玩，那都是白搭的。那我们到底该怎么样确保我们自己的复健游戏是有复健效果的呢？我们所采用的方式是病症文献探讨。我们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在收集病症文献上。我们收集世界各地的病症文献，那它有可能是期刊、论文，或者一些专业医师的专业指导。我们在设计每一个游戏之前，都是根据这些文献资料来设计我们的游戏的。所以我们可以大声的说，我们的复健游戏确实都是有复健效果的。接下来我会简单截取一些我们收集的复健文献，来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的复健游戏架构。首先是50间的部分，50间又名渐冻间，那它的治疗方法有很多种，像是前屈、后伸、内展、内旋，或是手指爬梯、钟摆运动等等。那我们从中挑选了几样运动来设计我们的50间游戏架构。医生呢可以依患者不同的病期、不同的症状来挑选适合的复健动作，最后来选择游戏。比如说，有一个恢复期的病人，他有肌肉萎缩的症状，这时候呢，医生就可以为他挑选球球历险记或者吃泡泡游戏，来让他达到手臂运动的效果。下面是中风。中风呢是一种脑血管疾病，它长期位居台湾10大死因的前3名。
尤其脑中风的病人会有合并心脏疾病或是糖尿病的并发症，所以如何控制和预防是非常重要的。我们选择适用对象呢是以一等级的患者为主。一等级呢就是已经可以自主运动，但是他的肌耐力还有灵敏度还有待训练。我们根据文献资料呢，挑选了3大运动为我们中风的复健主轴，分别是眼球运动、主动关节运动和肌力训练。我们根据这3项运动呢，设计了2款游戏，分别是 Q&A 和舞动全身。接下来为您介绍健康促进。什么是健康促进呢？我们认为，只要能够增进个体和团体的健康认知，导向正确的心态跟积极的态度，寻求身心同时健康，提升生活满意度的，就是健康促进。那我们设定的对象呢，主要是设定在老年人口，因为台湾老年人口逐渐增多，而且呢，通常会有健康疾病的这方面的问题呢，也是都是以老年人为居多，所以我们选定老年人作为我们健康促进的主要目标。我们截取了国民健康主任老人健康促进计划其中的健康体能和健康养殖这2项指标，来设计了天空音乐家以及饥饿30这2款游戏。只要分别游玩我们这2款游戏呢，都能达到健康生活和延缓老化的目的。接下来为各位详细介绍我们的附件游戏。这个是球球历险记。球球历险记的第1关呢，主要附件动作呢是手臂运动和侧面上举的部分。游戏方法非常简单。患者的患部呢，就代表了厨上的锤子。患者要操控自己的手臂，然后移动锤子，敲击球球。将球球敲进水管后，就可以进入到下一关。这边左手边看到的就是我们实际的游戏画面，而右手边呢，是我们特别截到我们视讯镜头的截图。大家可以看到，在游玩这款游戏的同时，患者可以确实的运动到他的手臂，达到手臂运动跟侧面上举的这部分。下一个游戏是球球历险记第2关，这关的附件动作是做耸肩运动。患者呢必须在正确的时机点将肩膀抬高，做耸肩运动之后，就可以将弹簧弹向球球，将球球弹向出口，借此得分。这边是我们的实际游戏画面，那大家也可以看到，当患者进行游戏的时候，可以正确的做到耸肩运动的部分。下一个游戏是关键逃兵。关键逃兵也同样是为了耸肩运动而设计的游戏。在关键逃兵中，患者也必须同时在正确的时机做出耸肩运动，将困在火场的动物救到动物园里，借此获得分数。这边是我们实际的游戏画面。接下来是射击气球。射击气球的附件动作是肩胛骨运动。这个游戏呢，患者必须用健康手臂带动有伤患的手臂，然后抬高手臂，借此来瞄准准心。将准心瞄准在气球，飞刀就会自动射出，刺破越多气球就能得到越多的分数。来看一下游戏画面，可以看到患者在使用我们这款游戏的时候，就可以正确的做到医生所指示的动作。下一个是舞动全身。舞动全身主要是配合主动关节运动和上肢训练。游戏方法也很简单，随时随地都会有随机的箭头从上方掉落。那我们必须要做出箭头对应的动作，在正确时机点做出对应的动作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得分。这个是实际的游戏画面。下一个是 Q&A。Q&A 的附件动作呢是增加医疗常识，还有训练自己的手臂肌力。那游戏规则呢是画面上会随机出现一些健康小常识的题目，都是是非题。那患者必须移动他的手臂，回答问题。如果回答正确的话呢，就能得分。这边是实际的游戏画面。下一个是天空音乐家。天空音乐家的话，在画面上会随机出现左边或右边的音符符号。那患者呢，这时候要操用2只手来操纵2只鼓棒。如果是左边的音符符号呢，就敲击左边的鼓；右边的音符符号敲击右边的鼓，借此来获取分数。这边是实际的游戏画面。下一个是饥饿30。饥饿30的附件动作是双手上下运动以及肌力训练。那游戏规则呢是
患者必须用手来操控蓝色小精灵，来吃到正确符合自己健康的食物。吃到正确的食物呢，就可以加分；要是吃到汉堡或是薯条这些垃圾食物的话，就会扣分。下面这边是我们的游戏框。这边呢，就是我们最后的平台游戏架构。可以看到，我们拼跳互动附件平台里面包含了9种游戏，而每种游戏呢都有不同的对应病症。有些游戏是可以同时对应许多病症的，像是吃泡泡游戏为例，吃泡泡游戏呢，它可以同时做到50间的肩关节运动，还有中风的主动关节运动。所以说，医生和患者只要挑选可以符合自己病症的动作，再挑选来游玩，这样就可以了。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我们的使用情境。首先，我们先看一段简短的影片。小姐，在我们医院的这种 VIP 中心，先给你介绍这个最新开发的系统。那我们这个系统呢，是一个附件平台，它是专门为了解这种附件需求的来开发的。真的吗？对，那尤其比较有时间，我想用使用这个系统会有什么帮助？好。那我们就先来看看这个系统。首先打开之后呢，会进到我们系统的主画面。那我们系统主画面呢，里面有目前内建的9种模组游戏。那每个游戏呢都有不同的对应的例证。那可以比较的可以先看看有非常多的游戏。那以李小姐以50间的状况来看呢，我会先推荐你这个吃泡泡游戏来做附件游玩。那首先进去吃泡泡游戏之后呢，会进到一个游戏的主画面。那在这边呢，我们可以先选择要下一页来看游戏说明，然后来讲故事，或是来可以看之前的历史记录。李小姐每次游玩的记录呢，都会存放在资料库里面。那打开历史记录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李小姐每次游玩的这个历程，还有呢对这个附件有所改善。那在看完之后呢，我们可以简单做一个叉叉的动作，那我们就可以回到游戏的主要状态。那我们来请小姐来实际使用看看。好。那李小姐，麻烦你先站在镜头前面。镜头。对。那您的吃泡游戏在第最高产品下面，现在是放到下一页。对。那点选开始游戏呢，我们就可以进到刚刚的游戏画面。麻烦你再点选下一页。下一页之后呢，就进到游戏说明。那按这些详细阅读一下这个说明。可以的话，就在下面。这样把泡泡吃掉吗？对。如果你现在注意一下，你手必须要伸直。如果你小姐你可以的话，就这样把泡泡吃完。那如果你觉得手臂不适的话，你也可以简单点个叉叉就回到上面。这个部分游戏部分呢，可以加强你手背的记忆，然后有效改善肩部站立的这个部分。吃完了。恭喜你小姐成功通过这个游戏。那一结束之后呢，我会简单的技巧，然后把它改造成一个语言。那如果你小姐对这个游戏这个附件还有的话，也多在这里推荐一下，大家看看不同游戏，然后对不同的意思。好，我觉得很好玩。看完这个影片之后呢，我们来稍微说明一下我们的应用情境。像吃泡泡游戏，它的附件动作的话，包含了侧面上举、内展、内旋与外转。那它的应用病症呢，它可以应用在50间上，也可以应用在中风上面，或是其他的肩部或是手部相关的症状都可以。但要值得注意的是，一开始呢，初期使用的时候，建议是由医生来辅助来指导使用，以免就像刚刚影片里，患者要是动作不确实的话，就不会有复健的效果。那我们复健流程呢，分成3大项，分别是评估、复健、追踪。首先来看评估的部分，以50间为例，患者呢会先在镜头前尽力的
展开他自己的双手，看他自己的肩关节可以抬高到什么地步。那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判断让患者自我判断自己的状况是在哪里。在评估之后呢，我们进行到复健的部分。每一个游戏开始之前都会有相当详细的游戏说明，患者在详读游戏说明之后，就可以开始游戏。那开始游戏结束之后呢，我们程式就会记录他每一次游戏的成绩，记录在资料库里头。简单一个动作呢，就可以叫出我们的历史记录，并绘制成图表，让患者可以一目了然的看到自己的复健成绩，还有自己的复健趋势图。这边的话就是我们 KingHealth 互动复健平台的使用模式，我们分了2种使用模式，一种的话就是医疗机构版，就是在医师旁边负责辅助医生治疗的。那另外一种呢是居家照护版，就是如果在医师这边使用了，病患觉得满意的话，那医师也认可了，病患就可以将我们这套系统购买回家，在家自行使用。那在家自行使用的话，我们值得注意的是，最好是希望家人能够陪同。这样一来的话，可以家庭的支持力；那二来也可以帮助患者呢不至于受伤。那再来是我们的核心价值。我们KingHealth互动复健平台有许多核心价值。首先呢，就是它可以成为医师辅助的工具，那也可以在家自我复健。再来的话，它的操作非常简单，而且呢也又有追踪报表，可以随时观看自己的复健程度。它的设备简易，成本低廉。只要一个镜头、一个笔电，随时随地我们就可以进行复健。再来呢，它又可以结合其他的辅助工具，像是今天我们的游戏你都觉得太简单了，你可以加一些重物来提高我们自己的复健难度。最重要的是，它又支援了游戏的模组扩充。今天我们KingHealth复健平台虽然现在只有内建9种游戏，但是我们随时随地呢都可以增加新的游戏进去，来保持我们的市场的占有性。再来是我们的结论 ，KingHealth互动复健平台呢，可以让使用者轻松的享受于复健的过程，而且呢，它解决了复健中心的空间以及患者的时间上的问题。最重要的是，病患在使用我们KingHealth互动复健平台的时候呢，可以邀请家人或是亲朋好友一起陪同，这样一来，复健就不再是沉重的代名词，我们让复健变得不再只是复健。再来是我们的未来展望。刚刚一直强调的，我们平台具备有可扩充性。那我们未来呢，希望可以连接到 Web， 只要使用者或是医生呢上网简单几个动作，就可以购买我们新的游戏，并且下载到我们KingHealth互动复健平台里。再来呢，我们也预期和健康机构合作，像是长庚护理之家、长庚养生村和长庚复健科住院园区。那我们也安排了体感活动教学课程，还有配合其他的健康活动呢，来推广我们的KingHealth互动复健平台，帮助更多人认识我们的复健平台。那我们报告到这边结束，下一次 Q&A 时间。